人生一世图什么呀？吃喝玩乐呀，有了钱想干什么就干什么，抽大烟，逛窑子，山珍海味，绫罗绸缎，有钱干什么都成。可就有一样不能干，就是不能当汉奸。你看看，告诉他们我吃的这是什么，大烟膏子旧酒，小命历史没有。我这么大岁数了，福也享了，孽也造，我死而无怨。